大家好，我是周杰，正在单人单车骑行祁连山的侧模线啊。这条路是甘肃和青海的交界处，也是比较冷门的一条旅游线路，但是风景你看一下。在我旁边这条河啊是黑河，然后背后就是祁连山，也不是背后吧。现在我就身处于祁连山区啊，这里的海拔是3500米左右吧。晚上的时候还是比较寒冷，但是昨天找的一个这个闲置的房子，在人家屋子里面借宿一宿啊。今天我们把东西收拾完就走了，然后把房间给人家收拾干净，把门关好，就继续出发了。天空中飞机留下了这一条航迹云啊，说明现在的风还不是很大，是一种无风的状态。下午的时候就会刮风。卫生已经给人家打扫好了，走的时候没留下任何垃圾啊。门带一下。好吧，出发。出发了，兄弟们！还没吃饭啊，但是我买了一把这个锅巴，一会儿吃一下干粮就行了。骑起来就逆风了，今天。黑河这里也属于黑河的源头啊。6、7月份的时候，雪化了，草原全部是绿的时候，这里的风景会更漂亮。今天的路程是逆风加下坡啊，这吹半天不吹成面瘫啊！这上面的风又冷，吹成什么样了？爬坡了，看来今天不是纯粹的放坡路段啊，今天应该是起伏路段。这种还好，不是很累。爬完一个坡之后放一下，爬完一个坡放一下，这样体力消耗的不是很大。连续上坡那个体力消耗的非常大。这头牛好像走丢了。你的牛群好像在下面，刚刚我看到了。你这样走不越走越远吗？这个傻牛。你怎么过得去嘛？哎呀，怪不得你要被人吃啊！他应该是从里面牧场跑出来的，他不知道怎么进去了，全部是铁丝网。我一过去他就跑，本来我想把铁丝网给他拉住一个洞，他钻进去的。我一靠近他就跑。走远了，他有点怕人了，帮也帮不了他。走远了就算了。像这路两边的这个草原都是当地人的牧场啊，周围都是用铁丝网来围住的，有的养绵羊，有的养牦牛，这里的牦牛产量也挺大，我发现。祁连山牦牛，那天我买的那个应该就是祁连山的牦牛，那个味道没有这么重的那种味道，挺好吃的。原来我以前吃的都是劣质牦牛。躲在这路边的坑里面，解决一下今天的午饭。这个地方没什么风啊，路上那个风大得很啊，吃个饭
吃个午饭都费劲。中午就吃一袋这个零食吧，锅巴，188克，3两多，够了，基本上够下午的能量了。本来说今天早上去吃那个牛肉面的，但是昨天晚上吃的那个牛肉面啊，那个味道一言难尽，因为这里属于青海嘛，它和甘肃的牛肉面真的有点差距。他走了，继续出发了。这碗锅巴都没有吃完，太干巴了。这就开始进入峡谷了，峡谷可能就一路下坡哟，因为我们是顺流而下。这个还是挺奇怪的，这段时间应该都是刮的西风啊、西北风这些啊，怎么今天突然就刮东风了？哎，这逆风骑行太难受了。还吃，送你们来啦！嘿嘿，起立！嘿嘿，呜呼！当思念飞过夜空，缠绕指尖停留，美得像一场梦。当你背影转身后，吞噬在人海中，藏不干的寂寞。Never try, never see, never, never know, never find, never see, never let you go. 今天全部走的这种起伏路啊，一会儿上坡，一会儿下坡。这个风越来越大了，帽子都戴不住了。就不戴帽子了，一直吹到祁连县吧。没想到这么大的风啊！幸好是下坡多，上坡少。这一幕漂亮啊！这里是黑河峡谷啊！哇塞，这里个地方漂亮啊！就风太大了，这个地方就是风太大了。如果风小一点的话，我都想缩下去，在哪个地方搭个帐篷啊！你看这个景色，我的妈！我喜欢这种雪山这种压迫感的风景啊，特别好看。而且
那个裂开的河谷，看见没有？太有感觉了。很遗憾啊，走吧，或者我们去前面看一下，能不能在上面搭个帐篷什么的。哇塞！这个地方可以哦，但是这里搭帐篷太危险了。给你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弯道旁边的空地。所以在这个地方搭帐篷的话，要命大才可以，因为随时都可能有车子冲到这片区域来，不可以搭帐篷的。但这个地方确实好看，哇！这里有一条路，可以到刚刚我们看到那个草原上去看一下，去看一下。去看一下，能不能找一个搭帐篷的地方。算了，还是下来推吧。一会儿把我的辐条这些、胎啊这些搞坏了，就麻烦了。这条河是黑河啊，这里叫黑河河谷、黑河峡谷。去那片草原上，哇，你看这里多漂亮！这一块落石比较多。能够找到一个背风一点的地方搭帐篷就更好了。这地方风还挺大。上面那一片草原是人家的牧区了，这块空地上能不能搭帐篷？不行啊，这个地方是个风口啊，风太大了，不行，风太大了。没有办法，算了，还是走吧。虽然这里这么漂亮的风景啊，但是，风太大了，太遗憾了。走吧，走吧。像明天风大了之后，收装备这些都不好收，还要缺着你的装备到处。走吧。这条路修的这个河谷和马路这个落差还挺高的。底下是悬崖呀！还有17公里就到祁连县城了，干脆一口气直接干到县城去吧。5点过，现在才来得及的。已经到这个祁连县城里面了，找个地方吃个饭吧。吃什么嘞？还是吃碗牛肉面算了。开了一个牛肉面套餐，25块。今天有点疲惫了，吃完了之后去找露营地吧。
这个牛肉面怎么这么好吃啊？这个。现在面吃完了，我们去找一下搭帐篷的地方。这个县城不好找搭帐篷的，这个县城在山谷里面，祁连县，所以它的这个使用面积都比较紧张啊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到搭帐篷。先转一圈再说吧。兄弟们，找到一个公厕旁边有一块空地，这个地方，它这个公厕已经关门了，8点钟就关门了。明天6点半开门，我们就在这里搭个帐篷吧。风已经搭好了，这个灯都亮起来了。今天没有打地钉啊，拉了3根风绳，前面拉了2根，后面拉了1根。今天我才发现拉3根风绳比打6颗地钉还稳。哇，如果把6颗地钉全打上，然后把7根风绳全拉上的话，这个岂不是要抵10级以上的风啊？这个帐篷。今天就在祁连县城休息了，明天继续出发往民乐县，绕张掖走这个环线到青海这个祁连县，然后再返回张掖。这条路说实话呀，给我很大的惊喜，而且我走的山上那条柏油路，人家当地人刚刚我在这里的时候跟我聊天说，他说上山上那条路是这几年才修好的，他之前是那种非铺装路面，就是那种被压坏的水泥路，它就有些坑很高很大，他说他就是以前在上面拉煤矿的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在这里了，喜欢小杰的点个关注点个赞吧。